到了1973年，萨莉亚已经在日本拥有了10家门店，并且还在不断升级和创新意式菜品。凭借多样化的选择和实惠的定价，萨莉亚成功积累了一大批忠实粉丝。于是，在1985年，萨莉亚迈出国门，进军海外市场。第一家海外门店萨莉亚开在了菲律宾，之后又陆续在新加坡、马来西亚等国家也开设了门店。到了2003年，萨莉亚做出了最重要的一步，那就是正式登陆中国市场。当时中国的西餐市场有必胜客、肯德基等品牌占据榜首，一些小品牌西餐也开始崭露头角。但必胜客的客单价在80左右，肯德基的客单价在20元左右，主打的是汉堡、薯条。一些小品牌的客单价也在50元左右。也就是说，在中国西餐市场，性价比高的西餐还处于空白状态。当萨莉亚以人均客单价为25元进入中国后，直接爆火出圈。萨莉亚看到中国的消费潜力，不断在中国大陆疯狂开店。截止到目前，萨莉亚已经在中国开出将近500家门店，其中广州就开出了222家。要知道，在全球，萨莉亚也就只有1500家，中国就占比1/3。论其背后主要原因，那就是便宜。可当下的中国餐饮并不好做，萨莉亚的人均消费又这么低，它又是如何做到